画出了南桥加8362的开机电路简图。下面我们再来看前面学过的技嘉主板，从它的 CPU 插座这个位置的 soft underline 478，也就是对应478帧的 CPU， 可以看出它是845主板。我们按照前面所说的判别开机电路的3个标准来看，它是属于哪种开机电路方式。标准一，测 PWR 和 PSO， 也就是看它们两个跟谁相连。前面我们已经测试过 PW 正跟 I/O 的第106角 Power Switch Shaft GB43 相连， IPSO 跟 I/O 的第107角 PSO Shaft GB42 相连，说明 PWR 和 PSO 是跟 I/O 芯片相连。标准二，看 I/O 型号，它的型号是 IT872F-A， 大家注意倒数第二行这里的 GB 是技嘉主板的专用 I/O。 标准三，看芯片组厂家，它是英特尔 FW8801DB， 也就是 ICH4， 它同时满足3个标准，说明是南桥加 I/O 的开机电路。好，我们下面来验证一下它的开机触发过程。一，按下 Power 开关，请大家注意区分，它跟 W8367 不同。W8367是第68角 PSIN 上有一个低高低的电压跳变，而 8712GB 是第106角 Power Switch Shaft GB43 有一个高低高的电压跳变。前面我们已经测试过了，为正常。二，按下 Power 开关， 8712GB 的第103角 3.3 伏变成0伏，再回到 3.3 伏的跳变，也就是输出一个 Power Button Dash 给南桥。我们来测试一下，将外表选置直连20伏档，我们插上 ATX 电源，接上电源线，黑标笔接地，红标笔我们来测第103角，这里是102、103，大家看显示屏 3.3 伏，我们列子短接 PWR 0伏松开，又变成 3.3 伏，说明它已经把信号送给了南桥。三，当南桥收到 I/O 的第103角跳变信号后，开机触发电路模块输出 sleep underline S3 dash 给 I/O 的第102角。我们来测一下，红标笔接第102角，为0伏电压，我们短接开机，变成持续的 3.3 伏，正常。I/O 收到持续的 sleep underline S3 dash 后，第107角产生持续的低电频输出，接通 ATX 的 PSON 到地， ATX 开始工作。五，当我们再次按下 Power 开关， PSON 又恢复高电频，主板关机。好，我们将这个触发过程在电路图中来进行补充。请大家打开我们前面所画的 ITE LPC I/O 电路图，第103角
我们来进行定义。Power on sharp GP44。它输出一个 power button dash 信号给南桥。我们将这里进行复制，再打开 ICH4。将它的页数进行更改，这里是它的具体位置 W21， 这里为 Power Button Sharp。当南桥收到 I/O 送过来的 Power Button Dash 这个开机信号后，返回一个 Sleep and S3 Dash 给 I/O。Sleep and S3 sharp 位置为 W16， 信号是 Sleep and S3 dash 位置16、20、26、31。这个信号送给 I/O 的第102角Sleep and S3 dash 46、26、31。我们对它定义 PS in GP45， 然后再从第107角的 PSO sharp GP42 输出给 ATX 实现开机。请大家把它们画下来，并且掌握好它们跟 PWR、ICH 以及 PSO 之间的关系。下面我们在这个位置画出南桥加 872GB 触发电路简图，在它的基础上进行修改。这里为 PW 负 PW 正 5USB 通过贴片电阻连接到 PW 正 PW 负接地，我们插入 GND。当我们按下 Power 开关，将跳变信号送到 I/O 的第106角8712GB 的 VSB 为98角。当它收到 PWR 送过来的高、低、高跳变信号后，从 I/O 的第103角输出开机信号给南桥，南桥返回
一个信号给 I/O 的第102角，再从第107角输送给 ATX 的 PSO 开机。请大家把南桥加 872GB 的触发简图画下来，并且理解好。好，我们再来看学习几个要求：一、测试南桥加 872GB 的开机触发构成；二、画出南桥加 872GB 的电路触发简图；